男人死死盯着医生身上的彩纸。Mr. White, you understood what I've just said to you. Yes, lung cancer, inoperable. 在得知自己活不久的那刻，男人松了一口气。他叫老白，是个窝囊的化学老师，被富二代学生挑衅也不敢吭声。人到中年，欠着一屁股房贷，儿子因为小儿麻痹成了半个残废，连说话都不太利索。老婆是个高龄产妇，意外怀了二胎，现在全家能工作的只有老白。他拿着不到4200的死工资，打着两份工，老板叫他加班，他也不敢说不。更难看的是 ，Hey, Mr. White.Make those tires shine, huh? 这擦的还是富二代学生的车。看着富二代得意的样子，老白气不打一处来。别看他现在这么窝囊，年轻时老白可是化学界中神一般的存在，曾经与诺贝尔奖擦肩而过。只是现在嘛，下班后他只想回家躺平。刚开门，老白被吓了一跳，原来是老婆把七大姑八大姨叫来给他庆生。看着这满满一屋子人，老白心里五味陈杂。本来这是自己的生日 party， 却被妹夫汉克抢尽了风头。汉克是个缉毒警察，前几天刚抓了一伙毒贩，缴获了70万美金。看着电视上对称山的钞票，老白心里刺痛了一下。畏畏缩缩活了一辈子，挣的钱还没几个毒贩多。再回到洗车店时，面对的又是老板新一轮的压榨，他再也忍不住了。Fuck you! What? I said fuck you and your eyebrows.老白不怕死，但他怕死后老婆孩子没着落。现在老白心里只有一个想法，拼命搞钱。天还没亮，老白就接通了汉克的电话，叫他带上自己去看制毒窝点。很快行动开始，在现场他一个毒贩从窗外掉了下去，仔细一看，这竟然是自己的学生杰西。老白当场记下了他的车牌号，然后找到了杰西家，提出了合作。 But you know the business and I know the chemistry. 可杰西却一脸不屑，老白没给他拒绝的机会。 Either thatOr I turn you in. 就这样，两人来到了沙漠中央，开始制毒。为了不让衣服沾上味道，老白脱的只剩一条白内裤。他凭着过硬的技术，很快做出了第一批货。This is pure glass. You're a goddamn artist. Actually, it's just basic chemistry. 有了成品，下一步就是怎么变现。杰西找了个毒贩，没想到被黑吃黑。毒贩见到老白，立马拔枪，准备毁尸灭迹。Wait.I'll teach you my recipe. 争取了一点时间后，老白先往锅里倒水，然后不经意地拿起一罐红磷。要知道，红磷遇水加热会形成一种剧毒气体。Come over, Holmes. 一看这毒贩从小就没学好数理化，老白看准时机，把红磷往水里一倒，锅里瞬间爆炸。老白趁机跑了出去，死死堵住车门。很快里面就没了动静，老白赶紧给自己和杰西戴上了防毒面具逃亡。虽然迫不得已，但这是他第一次杀人呢。等到了安全的地方后，他们发现竟然还有一个人活着。第一次买卖就搞出了这么个烂摊子，两人更慌了，自首是不可能的，钱还没赚够呢。于是老白想到了个办法，化学溶尸。化学老师在线教学，咱们用氢氟酸溶尸。首先你要一个聚乙烯做的塑料桶当容器，小伙抓了个塑料桶躺进去比了比，觉得太小又放了回去。杰西回家开始处理已经发臭的尸体，可刚把尸体拖出来，老白的妻子就叫住了他。My husband is Walter White. He told me everything. 杰西吓到脸都青了，更别说白嫂身后还露出了一截尸体。Do not sell marijuana to my husband. 听完，杰西松了一口气。等白嫂走后，杰西赶紧把尸体往浴室拖，接着往浴缸里倒水氢氟酸。杰西看着尸体慢慢的腐蚀，心说溶个尸哪那么麻烦，在浴缸溶不就完了？结果当老白赶到时，天花板上已经渗出了血水，然后整块掉了下来，碎肉撒了一地。You see, hydrofluoric acid won't eat through plastic.It will, however, dissolve metal, rock, glass, ceramic. 无奈，老白只好和杰西一起收拾这摊烂肉。他们把烂肉装到桶里，在收拾的过程中，老白突然想起年轻时曾经算过人体的组成元素，可无论他怎么算，还是缺少了0.111958%。现在想想，那可能就是灵魂的重量吧。处理完死人，还有一个活人。老白内心很挣扎，杀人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。他做了块三明治，准备找毒贩谈谈。可刚走进地下室，老白就晕了，癌症在一点点侵蚀他的身体。等他再次醒来，已经是十几分钟后了。I've never seen someone knock themselves out just by coughing. I've got lung cancer. 这是老白第一次对别人说起自己的病情。他重做了一份三明治，甚至还和毒贩一起喝酒谈心。Like I said, Walter, this line of work doesn't suit you. Get out before it's too late. 老白被说服了。他上楼拿钥匙，但发现打碎的盘子少了一块。那一刻，他明白了，事到如今，自己早已无法抽身。Are you gonna stick me with that broken piece of plate? 老白用力勒紧了毒贩的脖子。I'm so sorry.
这一次老白把尸体处理得很干净，事情结束后两人决定分道扬镳。老白也把自己得了肺癌的事实告诉了家人，一切看似都已恢复平静。另一边，警察也循着线索找到了毒贩藏的毒品，他们把毒品送到实验室检测，结果发现毒品的纯度高达 99.1%。 这段时间老白过得很不好，为了治病家里掏空了所有的存款，尽管妻子一遍又一遍的安慰 Money is not the issue here, it's not。但他心里清楚，除了钱其他都不是问题。在一次老同学的生日会上，老白看着人家夫妇名利双收，心里更不是滋味了。说起来这家公司还是他们一起创办的，只是后来老白选择退出。宴会过后，老同学给他打了个电话，说要给他全额报销医疗费用，这下老白再也绷不住了。老白拒绝了他们的施舍，因为他剩下的只有尊严。接着老白找到了杰西，开始重操旧业。你试过被钱砸的感觉吗？他试过，一点都不爽，还巨疼。毒贩像疯狗一样用一麻袋美元把杰西往死里打。几天前老白被成堆的治疗弹掏空了家底，结果又开始和杰西联手制毒，只是这次老白嫌钱来得太慢，格局小了。 This is unacceptable. I am breaking the law here. This return is too little for the risk. 毒贩死后，杰西一次只能出手少量毒品，即使杰西从早干到晚也赚不了几个钱。于是老白提议找一个经销商合作，批量出手。很快杰西循着关系网好不容易找到了当地的毒枭，这老黑一看就是个狠人，上来就要亲自验货。This kicks like a mule with his balls wrapped in duct tape. 可等杰西报完价，老黑马上翻脸不认人。Go on, get out of here.What about the money? You get it. 因为有了之前被黑吃黑的经验，杰西也不傻了。他拿起袋子就往外面跑，结果换来的是一个毒打。另一边，警方循着防毒面具上的标志查到了老白的学校。原来，老白之前杀的毒贩是警方的卧底。Yeah, one of our confidential informants went missing a while back. We're pretty sure, you know.老白暗自庆幸，好在已经杀人灭口，不然就要穿帮了。在一顿搜查过后，警方逮捕了学校里的一个清洁工，因为他有实验室的钥匙，并且有过两次案底。就这样，清洁工成了背锅侠。摆脱嫌疑后，老白马上联系杰西，只是杰西已经被送进了医院，昏迷不醒。从混混口中了解完情况后，老白决定去找老黑，因为留给自己的时间已经不多了，法外之地只有弱肉强食，一次妥协就意味着永远无法翻身。老白轻轻往怀里塞了一包类酸汞，直接上门单挑老黑。$50,000, $35 for the pound of meth you stole, and another $15 for my partner's pain and suffering. 老黑长这么大就没见过这么嚣张的人，他对着老白就是一顿嘲讽。老白也不气，他慢慢的拿起桌上的类酸汞往地上一砸。这下连老黑都不得不服，他递上了一麻袋钱给老白，还要求老白持续供货，一周两磅，一磅35万，算下来简直血赚。生意谈拢后，接下来就是制作，但老白发现原料不够，这次他们要改良配方，不用假麻黄素，改用在管事炉里合成苯丙酮，再利用还原性氨化反应来生产甲基苯丙胺。老白列了一长串清单给杰西，工具很快就集齐了，只差甲胺，因为甲胺是管制品，不能买，只能偷。但是怎么开锁呢？老白想到了铝热剂。Just a bag of this, and he can melt right through 4 inches of solid steel. 晚上，两人就潜进了化学工厂。老白把铝热剂放到锁上，再加热，瞬间火花四溅，轻松开锁。老白虽然是化学大神，但做贼是第一次啊。两人在监控底下慌慌张张抬走了一桶甲胺，有了原料，成品也很快出来了。老黑有点不满 ，What is this shit? This is blue. 但亲自验货后，居然觉得这比上次的更上头。Tight, yeah. 老黑爽到赶紧给钱。Just remember who you're working for. 没想到手下的一句话惹怒了老黑，对着手下就是一顿暴揍。这操作直接把老白和杰西都吓傻了。老白不自觉地看了看手上的钞票，心想这生意虽然危险，但还好钱多，而这只是老白封神之路的开始。